而腰酸背痛呢，是日常生活常有的景象，像是肩颈啊，还有下背都会酸痛。但是呢，有一名20多岁的越南新住民女士呢，她是家庭主妇，但是呢，医师发现她会全身筋骨莫名的酸痛。后来了解，原来呢，她是罹患了纤维肌痛症。来看一下现场最近情形。因为一般运动的酸痛不太会持续大概超过一个礼拜，可是如果病友的记得疼痛酸痛超过3个月以上要小心。第二就是说，这种酸痛不仅跟运动无关，它同时伴随有一些情绪低落，睡眠睡不好，或是心情或者是那个记性比较差的状况。而20多岁的越南新住民女士呢，她平常呢除了家务之外，其实呢都没有什么搬重物的高强度活动，但是呢身上常常会莫名的酸痛，于是呢医师是发现她罹患了纤维肌痛症，就是呢会莫名的突然间疼痛的疾病。因此医生也提醒民众，如果呢超过了3个礼拜的疼痛呢，可能是有罹患疾病，要民众来注意。